金坛空军的钓鱼佬集合了，集合了！你打的不是窝，你打的是鲫鱼的兴奋剂菜摊。今天带你破解让鱼疯狂抢食的6大狠招。第一招，氨基酸鱼的快乐水，谷氨酰胺加硫磺酸等于鲫鱼的红牛套餐，0.5%的浓度刚好就可以触发它们的味蕾细胞，忍不住咬一口，就像你闻到烧烤摊的烟味儿，忍不住迈腿就想走过去。第二招，维生素代谢小马达，特别是维生素 B1、B2、B12，鲫鱼的红色雷达，0.05%的添加量就可以让饵料在鱼的眼里变成黑夜中的一根荧光棒，显得那么的扎眼。知道红铜为什么特别好用，是钓鱼的绝杀秘密武器吗？秘密就在这里。第三招，甜味3剑客，致命的糖衣炮弹。低温季节就用甜菜碱，高温季节就加黑糖。想要穿透力就直接加蜂蜜。记住，3%的添加量是它的黄金比例分割点，高于3%，超过它的这个量就变得齁甜的，少了又没有甜头，鱼又不感兴趣。第四招，果酸高温的必杀技能，果酸高温季节的必备神器，30度以上，果酸就是鱼类的临阵酸梅汤，1%到3%的添加量就可以让鱼的胃口大开，忍不住进食。第五招，动物蛋白直击鱼类遗传基因的解码器，扛不住的诱惑元素，10%的蚕蛹粉加上3%的蚯蚓液，就等于让鲫鱼破防的肉糜炸弹。知道蚕蛹粉为啥特别牛、特别好用吗？就是因为它的脂肪分子和鱼卵有90%以上的相似度。第六招，信息素就是鱼类水下朋友圈的遥控器，0.001%的添加量就等于是水下摇人神器。春季繁殖信息素更狠，繁殖期方圆5米以内的鱼感知到信息素都会以为这里有艳遇，忍不住的就向这个点靠近。预知鱼类繁殖季节的信息素的使用，且看下回分解。